报告大帅，11月7日早上，全球局势消息来了。第一条情报，当地时间2025年11月6日上午，巴基斯坦塔利班的多个派系针对巴基斯坦开普省班鲁县的马马德赫尔镇发动了联合进攻，占领了部分城区，并夺取了守军的大喇叭，喊话要求守军投降。目前冲突已造成当地警察3人死亡，3人被俘，8人受伤，同时有2名巴塔武装分子被杀。此外，今天巴基斯坦边防军的一支车队在俾路支省的阿瓦兰县遭到了不明身份武装分子的伏击，导致巴军3死3伤。第二条情报，秘书斯京访华满载而归。秘书斯京访华刚回国，普京就急着召见，听完汇报直接用及时、充实、有益3个词夸爆。这次访华是真没白去，签了15份联合文件，能源、北极航道、金融、口岸建设全拿下，还拿到中方“15五”规划对接俄发展战略的承诺，相当于未来5年的合作都稳了。对俄方来说，这可不就是及时雨？俄乌冲突下，西方断了经济合作，3个又悄悄建构俄油背刺，也就中国能扛住压力，给足稳定市场和真金白银的合作。西方围堵半天，不如中俄一次实打实的合作。第3条情报，美国民众还在为温饱发愁，特朗普又要整活了。特朗普已经拉到20亿捐款，可这钱既不给停薪的公务员，也不帮低收入人群，全用来修白宫舞厅、办建国250周年庆典。半个月前才筹到3亿，现在直接飙到20亿，胃口是越来越大。美媒一扒才发现，哪来的爱国者捐款？全是权钱交易。捐款的媒体要么拿了2790亿政府合同，要么有把柄被特朗普攥着，花几百万捐款换大单或通融，简直血赚。特朗普亲信那句捐助者们应该做好准备，听起来都像句黑话，潜台词无非是生意的大门敞开着，价码还能再涨，把国家权力当敛财筹码，把贿赂包装成捐款，也就美国能把黑的说成白的。第4条情报，美国玩烟的，贸易战休战前塞毒丸条款，打不过中国就玩套路。特朗普暂时退出贸易战，却在和马来西亚、柬埔寨的贸易协议里加了毒丸条款，敢和中国签危及美国利益的协议，美国就此合同。这长臂管辖玩的真溜。2020年美墨加协定的毒丸都没拦住加墨和中国做生意，现在更没用。东南亚60%到70%的零部件靠中国进口，跟中国脱钩就是断自己产业链，美国又不买单，谁傻谁站队。第5条情报，曾经喊着来了就是加拿大人的加拿大，现在对印度人关上大门了。印度留学签拒签率飙到74%，平均4个人里3个被拒，这是被坑的有多惨？说白了就是印度人把路走绝了。加拿大发现很多印度人留学就是为了拿移民跳板，根本不是来读书的，资金证明造假，专选野鸡学校凑时长，专业和背景八竿子打不着，就是为了留下来薅羊毛。现在这些假留学生挤占加拿大住房、医疗资源，地主家也没余粮了，只能下狠手。有意思的是，不少被拒的印度人还挺庆幸，知道留不下来，找不到好工作，早被拒早止损。第6条情报，印度人渗透力有多狠？纽约新市长出炉，印度裔马穆达尼当选，又是印度裔，又是穆斯林，还是乌干达移民，多种少数族裔 buff 叠满，还被民主党包装成民主社会主义者，看着挺传奇，其实就是资本和民主党打造的政治符号。他根本不是什么底层移民逆袭，父亲是亲西方学者，从小享受精英教育，这就是被精心扶持出来讨好选民的。民主党这招真够贼，知道传统政客吸引不了年轻人，就搞个带变革标签的新星，既讨好移民，又骗叛逆青年。不得不说，3哥的渗透力，建设自己国家不行，蚕食西方国家是真有一套，盘根错节搭关系，还和美国经营勾连，为后续移民铺路。反观民主党是想靠打造年轻政治团队长远布局，毕竟拜登、佩洛西这帮老头已经没人买账了，像纽森那样的年轻政治新星一定要越来越多。第7条情报，红军城被围，俄军一次俘虏200多名乌军，这些乌军被指挥部遗弃，饿了7天，没吃没喝没弹药，躲在地下室靠捡东西充饥，投降是唯一出路。还有乌军穿一身皮草大衣伪装成女人想突围，结果被俄军一眼识破，都惨到这份上了，还玩这种小伎俩，真是又可怜又可笑。而号称精锐的法械第155旅更是学到了精髓，新兵要么逃兵，要么被俘。郑建志拉了一坨大的，报告大帅，播报完毕，我接着去看。